我想和你一起生活在某个小镇，共享无尽的黄昏和绵绵不绝的钟声。我很期待这趟独一无二的旅程。多数时候我习惯于掌控，但如果细线的另一端是你，那么我乐意交出操纵的权利。夕阳落尽之前，我会替他找到安稳的居巢。至于我的归处，就是此刻你的身边。在钟声响起的时候，我决定更贪心一点，与你交换今后漫漫无际又所剩无几的每一分钟。因为时间告诉我，如果今天的相遇早已写定，那么你就是我相信命运的唯一理由。